真服了你了，车借你开2天，这雨刮怎么还滋啦滋啦响？我也不知道咋回事啊，那咱去修理厂修修吧。你花那冤枉钱干啥？我告诉你个方法，自己动手就能解决它。来，你看，按住这个小黑点儿就能把雨刮器给它取下来，再找一把螺丝刀把它插进去变一变。来，你再听，哦，是不是不响了？但是啊，这个方法只能解决80%的雨刮异响，如果解决不了，那就说明是你的雨刮胶条出问题了。咱们买雨刮的时候，一定要买这种带有石墨涂层的雨刮，它就相当于是玻璃和雨刮之间的润滑剂，不仅刮得干净，还没啥噪音。它这个材质还是高碳钢的，特别结实。49块9就能买1对儿，刮个上百万次都没啥问题。科净微可不像某些9块9的雨刮，3天2头的就得更换。惯行，每天学按节制。